嘿，大家好，这里是电路，欢迎来到新一期的沙雕动画吐槽。在过去的几周内，我们先后了解了雷锋的故事、狮子里奥和约书亚与约定的梦幻岛，这些代表着人类文明最高杀伤力的战争武器，一次又一次的对我的幼小心灵造成了毁灭性的打击。但是人外有人，天外有天，就在我查阅数据库时，我无意间找到了一个巴西版的功夫熊猫。这部动画厉害了，它居然在 IMDB 上斩获了1.3的低分，这是我迄今为止见过最低的分了，居然比狮子里奥还低。完了，我得原地去世了。老规矩，我们先读读影评吧，看看外国人还能写出啥花来。They are ripping off Kung Fu Panda. My brother said we should watch this tonight instead of Little Mermaid. That brother now has a broken arm. The overall worst movie ever made in the history of existence in the universe. Sexy.The movie is so beloved, even DreamWorks ripped it off with Kung Fu Panda. But the little panda fighter will stay in our hearts forever. Better love story than Twilight. 这部电影不仅治愈了我的癌症、我的抑郁症，还拯救了我的婚姻，帮我还清了学生贷和房贷，让我的发际线帮我清除了屁股上的痔疮，还将我死去的狗狗复活了。它是这个世界上最好的电影，大家一定要去看。Pile of Chinese rip-off garbage. Why can't China make their own original content instead of stealing from the US and Europe? You always have to take everything American and make garbage rip-offs of it. From fake streetwear to the amazing world of Gumball rip-offs to Ratatouille. Just to stop this garbage. What?停！我靠，这关中国什么事儿啊？中国无疑躺枪了，而且《沙家百料理鼠王》还是巴西这家公司做的，请这位叫做忍者宝可梦的老哥了解完情况再喷。此外，经过一番搜索，居然找到这部动画的中文版，它的中文翻译叫武林熊猫。这熊猫怕不是个憨皮？还有我靠，这海报怎么跟电视购物似的？好消息，好消息！强档新片 DVD 100元，轻松带回家。武林熊猫智斗恶熊，擂台变成欢乐舞台秀。国语发音，英语发音，武林熊猫，赶快拨打电话抢购吧！开篇一上来，我们就看见了一只面部极度扭曲的熊猫，它正在为酒吧打扫卫生，还哼唱着当下的流行金曲。哦，为什么你要远走？难道这就是你分手的借口？我怕让你走起来吧，你会不会爱我？爱情让人爱的。停，胖阿达！哎呦，好疼！办公时间不许蹦迪。这时，白熊老板来了，他经营着一家拳击酒吧，但现在酒吧并不景气，这是因为一只留着墨西哥发型的社会熊总是赢得擂台赛，导致比赛毫无悬念，所有人都把钱下注到一个人身上，白熊老板也便不能从中牟利。先生们、女士们，欢迎收看第233场熊擂台赛，出战的双方分别是连胜233场的社会熊和连胜0场的小熊维尼。哇，看来小熊维尼已经准备好了，瞧他凶神恶煞的表情，看上去就像是要把对方撕碎。哦天哪，快看，太惊人了！他居然借用3场编辑绳子的力量，使出了一记乌鸦坐飞机。这个强大的招式已经锁定胜局，加油，小熊维尼！他做了社会熊的不败传说，他冲上去了，他冲上去了，他。为了恢复酒吧的经济，早就退出拳击界的白熊老板决定复出，但问题是，他跟投资方鼹鼠签订了合同，不能参加酒吧内的拳击比赛。于是他让帕阿达洗干净他的黑色紧身衣，打算伪装成黑熊参加比赛。无聊的洗衣服时间是漫长的，为了更加真实，导演放了足足2分钟这个镜头。但是编辑惊奇的思路总能不断带给我们惊喜。只是在拳击酒吧工作的熊猫并不喜欢拳击，作为一只体态纤细、要么出众、不甘于人生现状、有着更伟大理想和追求的成年大熊猫，它喜欢跳舞。由于帕阿达跳得太嗨，衣服洗太久了，导致紧身衣严重缩水，让白熊老板的白肚子暴露在了赛场上。哦天哪，难道是他吗？不可能吧，不可能是他，应该是他吧？不是他吧？该是他吧？不是吧？是他吧？不是，是吧？不吧？爸，哎，你说的他是谁？是他，胖阿达。不可能是胖阿达，他正在那边拖地呢。于是
鼹鼠与熊女就误认为在擂台上的人是胖阿达，从而我们能推测出一个重要结论：他俩是盲人吧？而此时胖阿达正在……他居然在参加一个选秀节目。另一边，白熊老板和社会熊的战斗正在火热的进行之中。我们来欣赏一下这部影片紧张刺激的打斗场面。只见白熊从地上爬起来，给了对手一记重踢。显然这个动作激怒了社会熊，于是他纵身一跃，扑向了白熊老板。不，你以为就这么完了吗？这熊很快调整好了状态，回到了赛场。我靠，这玩意儿能拿起来的是吗？这他喵的是什么神奇操作？我看懵了。白熊老板一个前空翻360度，直接跳到对手身后，准备进行偷袭。嘿嘿，我在你身后，想不到吧？然后他就赢了。What the fuck？ 好了，我们再回到选秀。这只熊猫仍然在愉快的跳舞。就在我以为这部电影已经玩不出什么花样时，它狠狠地打了我的脸。下面请欣赏舞蹈《升天》。哦，年轻人，你跳简直太棒了！而且你成功攻克了如何让熊像鸟一样飞起来这一世界难题。我也觉得跳得非常好，我都可以叫他老师了。哦，你的舞蹈让我想到了夜晚的星星，太优美了，你在发光，孩子。所以，孩子，我们的投票结果是，你落选了。于是他只能失落的回到酒馆。胖阿达，你击败了一只熊，太厉害了，真让我刮目相看。胖阿达，你真厉害，你就是我的金矿，以后我把钱都赌你身上了。胖阿达，你太强壮了，快来打我！后来胖阿达才知道，原来大家都误会了，而社会熊那边表示不服，向他下了一个战书。为了背负起大家的信任，他告诉白熊自己想要亲自应战。You mean you thought I was really talking about I thought I was going crazy 没错，他笑了1分钟。总之，经过了一段又臭又长的波折，他终于说服了白熊，开始了拳击特训：打射带，仰卧起坐，跑步；打射带，仰卧起坐，跑步。最终，终于站到了战场上。有些时候，战胜面前的阻挠并不是件容易的事情，就像现在的熊猫阿达一样，需要付出很多辛勤的汗水。他挥舞着拳头砸向对手，这每一拳的背后都是苦练的成果。即使仍然会被对手打倒，但只要有坚定的意志，就能再次站起来。第一场比赛告一段落，但他知道自己并不占优势。第二场比赛一开始，他就被踢到角落，雨点般的拳头向他砸下来，刺痛在他的体内疯狂的蔓延。他拼命地在脑中回想着决胜的方法，他突然想到师傅告诉他的话：像跳舞一样打拳，你就无人能敌。熊猫阿达在脑中一遍又一遍地回想着飞翔的感觉，像跳舞一样打拳，你就无人能敌。他是这个世界上第一只能像鸟类一样翱翔在天空中的熊，那么又有什么事情是他做不到的呢？站起来吧，阿达，用你坚定的信念战胜恐惧，战胜痛苦，因为熊猫人永不为奴。哎，剧本咋不一样？他咋没站起来？赖皮呀！停，别拍了！哈，我又出现了！以上就是武林熊猫整部电影的内容了。当然，最后结尾有些微小的不一样，而且真正的结尾比我这个结尾还烂。想知道的小伙伴可以自己去看哦。
因为槽点实在是太多了。如果你让我把结尾也做完，明天就等着来收录师吧。总体上而言，我感觉这部电影要强于之前的那2部，因为这实在是太真实了，一碗毒鸡汤直接灌下去。而且整部电影看下来，我并没有觉得它是仿制功夫熊猫，顶多算是蹭热度吧。那么最后，我想知道你是怎么觉得的呢？想说什么就请在评论区留言吧，都会显示在我的终端上的。哎，这个删掉动画吐槽实在是太伤身体了，而且你们是魔鬼吗？点这么多的赞，这一期必须得加大力度才行，点赞必须过1万我才制作下一期，要我不干了，我的肉体难保啊。那么这期视频